今晚王爷啊就要宠幸你，小雪，我得嘱咐你几句。吴妈您说，我听着。在这府里啊，你要明确你自己的身份，你只是王爷的通房丫鬟，伺候好王爷，切记千万不要对他动真心。那吴妈，我该怎么做？你呀，要把握好分寸，让王爷偶尔的想起你，让主母能明白你可以为他所用。明白了，吴妈。这第一晚呢会很痛，以后呀就舒服了。这通房术啊，好好研究，大有意思啊。王爷来了，把他给我拽上来！你个贱妖，居然敢爬上王爷的床！今夜我要亲手送你回西，把他给我按住！不要，不要，小姐，不要，饶小姐！千帆不自出口，火三秋灭不一不了地。走。好痛！小姐，亲手送你回去！不要！饶小姐！这是哪儿？我没死。哪里来的当徒子？哪里来的当徒子？他是位高权重的骁勇王爷，少年起便征战四方，从未有过败绩。而我只是他身边的一个小小丫鬟。王爷，奴婢贪睡，忘了叫醒王爷，还请王爷责罚。起猛了，再睡吧。王爷，不能再睡了，早朝已经迟了。他这是在干嘛？怎么突然这么殷勤？王爷，奴婢来。搞什么？太太，不过是契约情人罢了，不必为了上位做到这。顾总，您可要对我负责呀！我是醉了，不是死了。要是我把这些合照发给警察的话，顾总的名声可就……你别把那些下三滥的手段用到我身上。不用点手段，怎么留住金主的人和钱呢？契约情人是何意？是，奴婢谨遵王爷吩咐。去准备早饭。哇，此物为何会喷火？此物竟比铜镜看得还清楚。真的。
干什么呢？王爷，早餐已经备好了，请您用膳。哎，王爷，你也来。脸上瘾了是吧？吃自己的。王爷，您的嘴角。王爷，可是奴婢做错什么了？装疯卖傻，到底玩什么花招？白雪，你处心积虑的玩这些情趣扮演，也不会伤害顾太太。什么叫情趣扮演？你现在装疯卖傻的本事真是越来越厉害了啊！奴婢醒来，好像一切都变得不一样了，只有王爷没变。居然敢爬上王爷的床！今夜我要亲手送你归西。你可能把脑袋磕坏了。难道真的能真到？喂，王爷，白雪绝不耍花招，一定谨记王府的规矩，绝不惦记主母之位。真撞坏了。穿衣服，出门。你看，这什么啊？哦，这不得抽死人呢！这么一片布料，能遮住啥呀？简直伤风败俗，犹如撕骨成河铁桶。若真烈像无声，于是只为守护一个人，不说不问，期盼与你一生。他穿衣风格怎么变了？王爷，您要带我去哪儿？去医院。你先出去，到外面等我。是，王爷。怎么样？是脑震荡吗？根据检查，一切正常。那他怎么疯疯癫癫的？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？他最近是不是遇到什么事儿了？难道他知道白阿姨的情况了？姑娘，请问现在是公元多少年？您穿越剧看多了吧？现在是公元2023年。哎，你快看，这又有一个神经病以为自己穿越了，可真有意思。手里拿的黑匣子是什么？本以为只是王府变得奇怪了，现在看来整个世界都变了。莫非是死后到了一个新世界？白雪，白雪，你母亲现在情况严重，病情危急，跟我来一趟。娘，小雪，你要照顾好自己呀。娘，娘，你不要丢下我，娘，娘。昨天复查发现白阿姨体内病灶已经转移，为今之计只有换肾。那就换。费用方面的话，你得心。需要多少银子，您就直说吧。银子，粗略估算需要200万。老雪，娘，我不错了，妈不想拖累你。才不是拖累，
娘，不管多少钱，咱们一定治好。傻孩子，娘是世上唯一疼爱我的人，少餐定是疗我未能尽兴，才给了我重来一次的机会。这一次，无论如何我都要救她。这个是我的全部积蓄啊，你拿去给白阿姨治病吧。大夫，您这是何意？师兄妹一场，自然是能帮的就要帮了。再说了，几天不见，怎么对我这么顺风？白雪的事，就不劳赵医生费心了。王爷，请喝茶。叫我顾总。是，顾总。顾总，舒服吗？那看在奴婢把您伺候好的份上，能不能再借我200万？200万，够再买你3年了。以前我是通房丫鬟，现在我是契约情人，反正都是要伺候人的，把他哄高兴了，才会拿钱给我娘治病。若卖给顾总，也未尝不可。嘿，你是真心想借钱，还是想用这样的方式留在我身边啊？既想借钱，也想留在顾总身边。开始总是说声切切心心念念你，请和我也。我会好好伺候顾总，换取报酬的。嘿，来吧，开始吧。可是我不会伺候人的。你这个海丫头，就是。按嬷嬷教的做，准没错。顾总，我有点不舒服。白雪，欲擒故纵不适合你这种金丝雀。不行，顾总。你再说一遍。不是，我可能来月事了。顾总，非得现在要吗？好吧。我冲个澡，你去楼下洗漱间。怎么偏偏在这个时候呀？不过刚好躲过一劫。顾总，啊。好吃吗？好酸！王爷现在完了，这下把他得罪的更狠了。哎，你要去哪？我约了客户。哎，对了，白阿姨的手术费我付过了，放心吧。总算把这尊大佛送走。王爷可真难捉摸。看来我还得想一些赚钱的法。白雪，你这个贱人，给我滚出来！白雪，表小姐，今夜我要亲手送你归西。什么表小姐？别给我装疯卖傻！你以为这样我就会放过你吗？没少花招，我前2天撞坏了脑袋，有些事是实在不记得了。我告诉你，别给我装疯卖傻！像你这样低贱的穷人，就算傍上燕林哥，你也休想嫁入豪门。冤枉啊！我哪敢嫁给
顾总啊，别骗我了！之前你设计勾引顾燕玲给你签协议，不就是为了博上位吗？这位姑娘，想必您就是顾府未来的主母大人。来，坐。主母大人，您看您生得美艳，又气度不凡，明眼人呀，一眼就看出来，您与顾总才是天生的一。您还挺有自知之明的嘛。我嘛，就是顾总一时兴起的玩物罢了，高兴了就看两眼，不高兴了就抛之脑后喽。啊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的意思是我还比不上你这个玩物了？我差点就被你这个花言巧语给骗了。你们俩把他给摁住！哎，要放开我，放开我！重活一世，难道又要被毒死吗？不要，不要！主母大人，饶了你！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！主母大人，主母大人，饶命啊！主母大人，你让奴婢做什么都可以，奴婢不想再死一次了。杀人犯法事情我可不敢做，不过你要当燕玲的情人，我不得不提防，以免弄出私生子来。哎，等等，所以这是避子药、避孕药。早说嘛，我还以为你要杀我呢。是。姑妈说的没错，不管什么时代，主母果然都不好伺候。主母大人，您放心，奴婢呀就只管你跟顾总开心，绝对不敢觊觎主母之位的。好像是和之前不一样了，不过你伪装的再好，都逃不过我的法眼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真的懂事，那你就赶紧离开燕玲哥。我也想走啊，可是家母身患重病，我还欠了顾总很多很多的钱。如若不然，一个良家姑娘又怎肯去做妾呢？那这卡里有50万，你收下吧。那这卡里有50万，你收下吧。不过你必须离开燕玲哥。再来几个50万，娘的手术费就够了。这主母看着是挺凶的，出手却阔绰，我把她哄好了，岂不是能为自己再多攒些家底？主母大人，您也知道，我欠了顾总很多很多钱，他肯定不会轻易放我离开的。多少钱？200万分卖身3年，那总共就是400万。4个亿！我的乖乖，这顾燕玲出手也太阔了吧！主母，我向您保证，3年时间一到，我立马卷铺盖走人。真的？不仅如此，我还可以帮主母摸清楚顾总的喜好，增进您俩的感情。你要卖了顾燕玲？难道是感冒？双草草草就到，哎，你可别说我在这儿啊！哦，煮一锅冰糖雪梨，今晚我回家。好的，顾总。真的有用吗？主母大人，您再好好考虑考虑吧。契约情人多的是，但是像我这样只为图财的老实人可不好找呀。我想嫁给燕玲哥，有白雪帮忙，岂不是事半功倍？你要多少钱？你要多少钱？嘿，奴婢不贪心，您看着给。一条消息50万，100万，60万，不能再多了，80万，不能再少了。要不折个中吧，70万。我还是去找别的主。哎，80就80，成交。
谢谢主母大人，您就是最适合咱们顾总的主母。小嘴儿还挺甜的。第一个任务，我要知道顾燕玲喜欢吃些什么。什么时候变这么贤惠了？顾总，您给我花了这么多钱，我当然得感谢你啊。他是把盐当糖放了吗？齁不死你！好喝吗？哎，算了，他从前不会做饭，不能打击他的信心。对不起，顾总，是我厨艺不精，要不您告诉我您喜欢吃什么？我发誓，我保证精进厨艺，下次包您满意。这么有心啊？那让我想想。人都升到后果这么严重，连受教育体系都变了。最近想吃点清淡的，那不如就椰子鸡。幸好以前侍奉王爷学过写字，肯定不会露馅。哼，不对，顾总，您想干什么？Boom, boom, doo, doo, boom. 顾总，今天中午想吃什么？不用了，今天有人给我送饭。哦。燕玲哥，我给你准备了椰子鸡呢。燕玲哥，你看我给你准备了椰子鸡呢。我给你准备了2个小时，你快尝一尝。不用了，我吃过。啊，可是现在才11点多。张秘书，那个到这开会了吧？哦。哎，燕玲哥，你项目书大家都看看，还有没有什么意见？顾总，要不我给你点个外卖？闭嘴吧你！都认真点。蓝雪，蓝雪，顾总，你回来啦！我给你做了椰子鸡，快来尝尝吧。原来他是在家做好了等我，差点误会他。我做的饭这么难吃，你总该惦记邓玉茹的厨艺了吧？哼，好喝吗，顾总？你还想吃什么？我还给你做。做的很好，下次别做。邓小姐，明天顾总想喝山楂开胃汤。他打字为什么用手写，不用输入法？奴婢贪睡，忘了叫醒王爷，还请王爷责罚。白雪绝不耍花招，一定谨记王府的规矩，绝不惦记主母之位。奴婢可不敢跟王爷一同前去，万一招致嫉妒，奴婢的小命就难保。你最近很奇怪啊，行为举止像一古代人。你不是白雪，你到底是谁？你不是白雪，你到底是谁？王爷，顾总，我只是想让您多一些
体验。要是被顾总发现我给邓玉茹通风报信，我就死定了。开胃汤。我看顾总您最近好像胃口不太好。你对我的事倒是挺上心的嘛。顾总是我最重要的人，您的事我当然得上心了。不过不是我胃口不好，是你做菜实在是太难吃，狗都不吃。明天开始别自己做菜了，我带你出去吃。叶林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这么巧！既然这么有缘，不如一起吃顿饭吧。服务员，点菜。哎，顾总，顾总。你出卖我？我哪敢出卖您呀？那为什么我出卖餐厅？巧合？那邓玉茹为什么会送椰子鸡到公司啊？还是巧合？对。你觉得我很好忽悠？看样子他还不知道我和邓玉茹的谋划，否则就不是这个反应了。哎，顾总，您知道的，我是一个无依无靠的可怜人，哪得罪得起邓小姐呀？本来今天我都到餐厅门口了。你去了？我看到你们在用餐，我不敢打扰，才走掉的。那这么说很委屈你了。我看你逛街逛得挺开心的嘛。顾总，我也给您买了礼物呢。嘿，你就拿这个打发我？哎呀，顾总，我也想给您买衣服跟鞋子什么的，但是我这不是不知道您的尺寸嘛，所以这次就只买了领带喽。这是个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怎么进啊？哎，好奇怪，这样吗？这样也不对啊。哎呦，不会戏别戏，真难伺候。那我给你量3围，这样下次我就知道你的尺寸了。今晚你睡沙发。很安静，很特别的。总算把这尊大佛给送走了。去给我买几套新中式的衣服。顾总，您这是换风格了。喂，白雪，你能不能再慢我一点情报啊？哎，最近可得小心点，刚才差点让顾总发现了。明白，先缓2天。那下次能安排约会吗？
有难度，得加钱。哎，顾总，大清早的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哎，顾总，今天可是周末啊！少废话。哎，今天是周末家里聚餐的日子，你陪我回趟家看奶奶，注意。顾总的家庭聚会，我去不太好吧？我只是需要一个女人替我挡枪。哦。哎，顾总，顺手拿，到了顾家安分点，别给我丢人现眼。遵命。儿子回来啦！妈，你怎么把他给带回家了？老夫人安好。别乱叫，叫亲就行。哦，心怡安好。妈，奶奶呢？睡着呢。家里来了不三不四的女人，你奶奶呀，气得头疼。你奶奶怎么样了？还是睡不好，还是让医生来看看。老毛病了，请了多少名医都没用。顾总，奶奶房里的熏香不对。香料里有一味是薄荷，薄荷是提神用的，所以奶奶才会睡不好。不妨换成安神的茉莉。你怎么懂这些啊？以前王爷也总是休息不好，还好跟着嬷嬷学了调香。我以前帮人调过香。顾总，我能进去看看奶奶吗？这香料是我从寺庙里得道高僧那儿请来的，是花钱都买不到的好东西。你是从哪儿来的乡巴佬，懂什么调香啊？我从记事起就帮别人调香，不会出错的。顾总，你不妨让奶奶把薄荷换成茉莉。换出问题伤到我婆婆，你负得起责吗？我能。你的命多贱啊，伤到她让你偿命都不够，还不快给老人家跪下！妈，你没有权利让任何人下跪。他只不过是个没名没分的野鸡，我让他跪着怎么了？我今天就是打他，他也得受着。好啊，儿子大了，翅膀硬了，敢打我了！老顾啊，你为什么走得这么早？你干脆把我一起带走吧。妈，你不要胡搅蛮缠好不好？反正我老了不中用啊！奶奶，婆婆，燕宁跟这个小蹄子，婆婆，我头刚好些，你又吵，明明是他。他怎么来了？于奶奶最近身体怎么样？还不错。赵医生，你可算来了，快给我评评理！我为了治我婆婆的失眠，特意向得道高僧求的这香料，这乡下丫头居然想换我的香料！这乡下丫头居然想换我的香料，说什么用茉莉替代薄荷，她哪来的资格对我的东西指手画脚？白雪说的并没有错，
这种熏香配得很是杂乱，用茉莉代替薄荷正好合适。怎么可能？他肯定不懂。白雪是我的师妹，也是医科药大学毕业的，药物的性味归经，她总不会弄错。于奶奶，我来给您号脉。最近有一些失眠，问题不大。换了熏香以后啊，再给您开2副安神汤，应该就能够调理过来了。这里面有一味9升地黄，市场上面的品质良莠不齐，让我师妹去抓，她能分辨。我会买最好的，最贵的不一定是最好的，对吧，师妹？嗯。赵医生，你不必时时刻刻提醒她是你师妹。我看顾总最近火气也很大，要不我也给你号号脉。哎，都长结节了，看来顾总最近的烦心事不少啊。我无忧无虑的，哪有什么事儿啊？有没有烦心事，只有自己才最清楚。我再给你开2副凉茶吧，败败火。哎，你最近是不是有什么烦心事儿啊？闭嘴！家里有懂医药的真好，会照顾人。像你这种姿色平平、又穷又没教养的乡下丫头，是怎么勾引我儿子的？是顾总选中的我，穿的倒挺严实，脱挺快吧？以色示人，很快就会被玩腻的。是。1000万，离开我儿子。1000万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高兴的太早了，发财大鸡泡汤。怎么嫌少？秦姨，感情在你眼中就这么不值钱吗？我和顾总是真爱。白雪真的像是变了一个人。哼，我就知道，清纯无辜的嘴脸都是你装出来的，还不是想要更多的钱？3000万。秦姨，我和顾总签了协议，我赔不起。5000万。1个亿，违约协议的事情我来处理。另外，我再送你出国深造。我给你几分钟时间，你好好考虑吧。我愿意，我超愿意啊！可顾总就在那儿杵着，我哪敢点头啊？1个亿啊，赚不到这钱，心好痛。这可是你一辈子都赚不到的钱，你可考虑清楚了。这样的机会不会再有第2次。啊，秦姨，您别说了。妈，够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我跟他都快谈好了。就是，你出来干嘛？秦姨和我都快谈好了。小雪，对不起，让你受委屈了。1个亿换谁不委屈啊？小狐狸精！哎，妈！你给我让开！你这狐媚样子，你娇娇弱给谁看啊你？儿子，听妈一句劝，你爸生前就喜欢这些做作的狐狸精，他们可没一个好东西。妈，我不是我爸，他也不是小三，我敬您是我妈，但我也希望您能学会尊重我。
小雪，顾艳玲，你怎么跟妈妈说话？你快回来！你给我回来！你哎呦，你快回来！顾艳玲，站着。像你这种没名没分的，主人家吃饭的时候，你就应该多长长眼，手脚麻利些。哎呀，掉了！白雪，快捡起来！吃掉。没想到老夫人比主母还难伺候。不过鸭腿要是能换回1个亿，也不是不行。顾艳玲，玉琴，适可而止。婆婆，你怎么胳膊肘往外拐呢？燕宁糊涂，帮人的狐狸精就算了，您可是咱们家的老泰山啊！你好歹也是名门闺秀出身，还不让人上桌吃饭？吃饭还得有人伺候着，你还活得清朝呢？我没有，我就是给他立了规矩。他是谁？给谁立规矩？40、50岁的人呢，给自己留点体面吧。来来来，吃饭吃饭，来，你吃你的。我的1个亿彻底拜拜了。我就想讨点赏钱，怎么就这么难呢？这几天看你在奶奶家也没有胃口，还是出来吃自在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好吃，像这样的烤肉，以前过年的时候在大户人家才吃得上。他以前连肉都吃不上吗？我竟然不知道他以前过得这么苦。庶民无辜吃牛肉是犯法的，哪像现在想吃什么都有，真是太爽了。来，既然好吃啊，那你就多吃点儿。替你尝过了，这个最好吃。我就知道，在这样的环境里边你最放松，还好没有带你去酒店吃海鲜，不然的话你在那样的环境里边肯定很拘束。海鲜大餐，有一家螃蟹特别好吃。其实我吃海鲜也可以很放松的。你就是白雪的妈妈。小雪，这里离医院近，吃完去看看妈妈吧。我公司临时有事，就不陪你去了。我自己去就行。端午节过了，给妈妈吃。谢谢伯父。支付宝到账100万元。给阿姨买点水果。谢谢顾总，这个时代也太幸福了吧！妈，秦姨，小雪，你出去。到
当着我的面演什么母慈子孝呢？秦姨，有什么事咱出去说。有什么事是不能当着你妈面说的？你勾引我儿子的时候，怎么不觉得羞耻啊？怎么不怕你妈看见？秦姨，您说话倒也不必这么难听。白天你说给我1个亿离开顾燕玲，我同意了。你现在就给我钱，我马上走。哎呦，你看，狐狸尾巴露出来了。哎呀，你那傻小子还不信。可我知道你就是奔着我们顾家钱来的，个狐狸精，穷酸货！小雪，你让他出去，听2句骂就受不了了，我还偏要骂了。狐狸精，乡巴佬，穷酸货，贱骨头！妈，你让开！妈，医生，自己身体不好，跟我没关系啊。妈，小雪，爸不治了，爸都这么大年纪了，也活够了，死就死吧。妈，你胡说什么？妈回去把咱们的房子卖了，妈给你赎身。小雪，你还年轻，你听妈的话，咱们不在顾家生活能起了。妈，你别激动。妈，赵医生，刚刚秦姨来说了一些话，气得我妈咳血了。您快看看，我妈千万不能有事儿。别出去，病人情况危急，需要马上进行手术。什么？医生出去。白小姐，你快出去吧，别影响她的治疗。快，准备手术。娘，这一世，求你不要再抛下我了。寄人篱下，终归要看人脸色。饥寒冷暖全掌握在别人的一念之间。我还是得想办法，早日赚钱独立，尽快脱身。白阿姨现在身体还很虚弱，不能够再受任何刺激了。你一定要小心照顾好她的情绪，以免引起器官的排异反应。有事情就按床头铃，我会过来的。谢谢你，赵医生。小雪，妈，小雪，妈，你一定要听妈妈的话，咱们一定要离开顾家。离开顾家是迟早的事。妈，你放宽心，等我攒够了钱，够养活咱娘俩，我就带您走，咱们游山玩水。我的女儿长大了。妈，你也要答应我，以后不要再去听别人的诋毁和侮辱了。好香啊！忙什么呢？调香薰球。你闻闻，贪财狐狸精的骂名我都承担了，这骂我可不能白挨。你娘敢欺负我娘，那就别怪我欺负你。这个味道喜欢吗？喜欢。你看。最近的表现我很满意。顾总，哎，等一下，难道是我调错了？什么？给奶奶调的安神香呀，可以做成小香囊，
兑金或者是揣兜里，这样奶奶外出的时候就不会头疼心烦了。挺小。顾总，你嘀咕什么呢？啊，没什么，难得你啊，为奶奶这么用心。难道是栀子跟玫瑰的比例错了？完了完了，顾总，我好像调错了。调错了就重新调嘛。可是我没有龙涎香了，那个是我老师给我的，有市无价，无比珍贵呢。那怎么办？龙涎香啊，我记得奶奶家有好几块收藏呢。可是百年沉香木也没了。前几年我同学送了我一块，什么都有啊。只差人工。哎，对了，过2天奶奶寿宴办贺礼的事情就交给你了。哦。支付宝到账100万元。谢谢顾总。老夫人啊，祝你身体健康，生日快乐！大家的孩子也不错啊，谢谢你。婆婆，祝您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哟，哎，这镯子不错，是真漂亮。奶奶，啊，奶奶，祝您天福天寿，人心财兴。哎呀，谢谢。哎，小雪，来。奶奶，这压惊里啊装了安神静心的香料，秘制蜡丸，留香持久。小雪做的嘛，手真巧。来，给我戴上。奶奶，奶奶，生日快乐！哎，这疯丫头怎么来了？我可没请她。你这疯丫头怎么来了？我可没请你哈。哎呦，我们玉茹来了，快过来，让奶奶瞧瞧。奶奶，我白雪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玉茹，哎，秦姨，你拉我来这儿做什么呀？你看看我们燕林，都快被那狐狸精把环儿勾走了。你说说你，都这么久了，还没把我儿子拉下。秦姨，我是想嫁给燕林哥，可是他不喜欢我，那有什么办法？嘿，他不乐意，你就帮他一把。等侍女煮成熟饭，秦姨自然有办法让你上位。燕林哥，喝果汁吗？我不渴。喝一杯嘛，新榨的。真不渴，谢谢。喝一杯。唉，这一次燕林哥就属于我了。行了，没什么事了，出去逛逛。哎，燕林哥，等等，还有事啊？药效发作还有一段时间，总不能把他强行扣在这里吧？那肯定会被发现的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等等，你喝的哪一杯？不一样吗？一样，一样的。没什么事儿，那你就先走了吧。
谢谢啊。哎，等等，我想睡顾言离，请便。但是他不同意，帮我给他下药啊，500万。好嘞，您的顾总还有10分钟送到床上去吧。好，知道了。怎么找我有事？怕您口渴。我干了。我随意。没想到顾艳玲这么自觉，我这就去给邓玉如报信。那我就不打扰顾总了。等等，幸亏我机智，2杯都下药了，这一回我就不相信彦霖哥不中招。顾总，你是不是很热？我去给你倒杯冰水。不用，远水解不了近渴。顾总，邓小姐还约了我。你好像很想撮合我和那个邓小姐在一起。老夫人很喜欢她，我自然也不反对。人好。不对劲，另一杯也下药了。顾总，你是不是很饿？我去给你弄点吃的。有下好了吗？差不多了，那我10分钟以后来敲门。七爷，10分钟哪里够啊？起码得半个小时。哦不，1个小时。好。那我进去了，加油。他们怎么背着我坐起来了？哎呦，要死了！这个狐狸精，给我定死收拾他！青爷，你别进去，我要脸。你别哭了，别哭了。搞错了，全都搞错了。你怎么可以背叛我？哎呀，别哭别哭，说白了，我就是一个通房丫鬟而已。顾总把我留在身边，不就是为了那些事儿吗？说的好像有点道理。他睡不睡我不重要，反正我也不会有名分的。重要的是你们，我们，可是彦霖哥他平时从来都不会正眼看我。我会帮你的，我发誓。顾总对我绝对没有动过真心，他只是帮我当做一个好用的，工具而已。白雪，完了，不会被他听到了吧？嗨，进去。哦。离白雪远一点。什么？你做的那些事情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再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什么嘛！明明是你们俩花钱来欺负我。
顾总，轻点，疼。我欺负你知道害怕，邓玉茹欺负你，你怎么不知道找我告状？没穿吗？毕竟您是我的金主嘛，我总不能让顾总老是替我担心吧？你倒是很有契约精神嘛。小雪，过来呀，小雪的。你们看，这个就是他亲手给我做的哦。他是学医的，又会刺绣，还会调香。你看他给我调理的，让我现在睡眠舒坦多了。秀姨啊，你真是好福气啊！这可是孩子孝顺，我们喜欢啊，都还买不到呢。正常营生手段，这不就来了吗？要是太太们喜欢，也不是不可以做。不行，他没时间。我们可以等，是不是呀？是。制作香囊的材料很稀缺，我们家是做香水生意的，叫啥都有。我是怕他累。累不累呀？得问小雪自己。我不累，就是我的手工费有点贵。我们可以给20万，我给50万，我订3支，我订10支，成交。配什么颜色好呢？太太们都喜欢素雅一些的吧？你卡着痰了？你忙着做这个，好几天没照顾我。白雪，你别忘了，你的本职工作是陪我。我不是一直在顾总身边吗？顾总，现在不行。协议上写的清清楚楚，只要我想要，你任何时候都不能拒绝。顾总，现在真的不行。你在跟我玩欲擒故纵吗？小雪啊，我来拿我的香囊。小雪啊，我来拿我的香囊。你小两口感情可真好啊！都是白雪搞的好事。王太太，您的2支安神香囊。哎呀，这次送礼啊，急用，下次我自用的时候再来找你预定。哎，我就不打扰你们了。哎，你们继续，继续。王太太，回见。啊，回见啊。你生意不错啊，赚点辛苦钱嘛。赚那么多钱干嘛？我给你的还不够。绝对不能让顾艳玲知道我攒钱的事儿。还不是你太忙了，都没有时间陪我。我太无聊了，这才找点事情来。哎，你要是不喜欢，我就不做了。看来是我陪他的时间太少了。哎，你要是想做，做着玩吧。等我忙完这2天，我和你好好出去玩一趟。谁都不能阻挡我的赚钱大计。赵医生，你有没有空陪我去看看房呗？来，请进，白小姐。姐，你看这房子呀，大平层，1户1梯，东南西3面采光，周围设施呀更是一应俱全。还有没有性价比更高一点的户型？有，隔壁小区，要不要去看看？这套多少钱？1200万。就这套了。这位小姐，您眼光真好。您是全款呢，还是按揭？全款。什么时候能办？随时拎包入住。哎，你先等一会儿啊。白阿姨刚刚住院，才动完手术。你们家现在正是用钱的时候，
你就算想要买房，也不急在这一时吧。就是因为我妈要出院了，所以我才要买房子呀。可是我这一时半会儿也没有那么多钱。不借钱，我有，我可能挣钱了。咱们一会儿就去过户。那好嘞。赵医生，谢谢你这些天来对我妈妈的照顾。你知道的，前半辈子她受了很多苦，后半辈子我想让她好好享福。哎呀，这房本藏哪儿好呢？这儿？哎，不行，太明显了。哎，不行，这一眼就看出来了。哎，就你了。最危险的地方最安全，顾叶玲一定不会发现。忙什么呢？没有啊，我找东西呢。需要我帮忙吗？没，不要，我找这个呢。哎，找到了，就这个。你这么紧张干嘛？没有啊。东西放好，别老是丢三落四的，小心伤着自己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差点没发现，赶紧溜。哎，出去一天了。这么敷衍？哎，你喂，白雪，你能不能再卖我一点情报啊？我很忙的，我得做向导。而且再说了，顾总都快发现了，你这太危险了，我干不了。你这一个个做的，得做到什么时候啊？我得挣钱呀。那你还不如自创一个品牌，扩大产量，请人来做。哎，那你教教我？行啊，但你必须给我时刻汇报燕林哥的动态。白雪，说好了我是股东，怎么还让我干这些啊？这不是新店刚开业吗？整家顾好了人，你就能轻松一些了。什么时候雇人？今天下午就有人来面试，你可要帮忙长长眼啊！我又出钱又出力，还得帮你雇人，这哪是股东嘛，分明就是苦力。哎呀，来嘛！你看咱们店打理的这么好，你也很有成就感吧？那倒也是。后期你还得帮忙揽客呢。什么？你可是名媛，客户群体都在你那儿。主母大人，等咱店生意好了，我可以帮忙再帮你跟顾总安排一次烛光晚餐。什么时候？就今晚？今晚不行，我有要事。好吧。赵医生，这段时间真是辛苦你了。阿姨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，我今天专门请了假送送你们。好啊，咱回家，咱的新家。新家？白雪，阿姨，我来接你们回家。他怎么来了？可顾总，你这2天不是很忙吗？我今天有空。是他朋友是小雪的朋友。顾总，你是知道的，我妈一直就不同意我俩在一块儿。
那好啊，刚好借此机会可以消除白阿姨对我的误会嘛。我妈剧院她不会听的，而且赵医生说了，我妈的身体状况不稳定，情绪不能受刺激。合着我爱就是碍眼是吧？你有心，我知道的。乖嘛，一切以妈妈的身体健康重要。我走。走吧。开饭啦！小雪啊，不是妈多嘴，这房子你放心，我自己买的。我在外面开了家店，我可以挣钱养活自己啦。妈，我说过的，我会努力挣钱，好好让你享福。快吃吧。谁是白雪啊？我是。这位小姐有什么需要吗？听说燕玲找了个眉眼和我很像的情人，晚晚泪倾吧。我的扇子啊！这位小姐，我们家扇子很贵的，您最好确定您能赔得起。小门小户出来的，你瞧不起谁呀28000，请问您怎么结算？刷卡。这个，全都给我包起来了。暴发户啊，发财路！王小姐，你买的东西。哼，小狐狸精，我看你能装到什么时候？你不生气？来者是客。那我还真是小瞧你了呢。不过你给我记住了，只有我王雨薇才是唯一有资格站在顾燕玲身边的女人。又来一位主母大人，还是位大金主。您一共简化28件商品，共计1042万。什么破烂玩意儿这么贵？你抢劫呢？我们小店可是明码标价，您要是赔不起的话，我就只有报警了。算了，丢子这人刚刚就不应该逞强的。唉，心好痛。走着瞧，我会叫叶玲好好收拾你。欢迎再来。白雪，起床。白雪，起床！你要是再不起来，我可就要惩罚你了。我先不洗漱。原来你今天叫我出来是陪你逛街啊？前几天你不说在家待着太闲了吗？我很闲就会陪我逛街吗？协议规定，乙方有权要求甲方陪同逛街购物。那我以后天天都很闲哎。每月1次。那也不错。糟糕，怎么走到这里来了？哎，这里边有家店特别好，你应该喜欢。走，陪你去看看。我不去。走吧，走。糟了，被顾燕玲发现就惨了。这家店看起来还不错呢。欢迎光临，老板。老板，您这是？怎么了？
没什么，没什么。啊，老板，那您……哎呀，吴总，你的袖口都脏了，还不快去给这位老板拿纸巾？哦，好的。这哪儿脏了？这不是好好的吗？你看，你看这个可脏了，你是不是没洗衣服？这好好的嘛，哪门呢？我回来了，可脏了。叶林哥，你是来找我的吗？哎，是白雪带你来的，你快看看，这是我们最近新上的货，都是我跟白雪。这家店是你开的？算是股东吧。还不是因为白雪。白雪又怎么了？还不是因为她喜欢香薰、做刺绣啥的，所以你就开了一家香绣店跟她抢生意？啊！我说最近怎么生意越来越差了？原来是你在背后捣鬼。邓玉茹，你就这么看不得我好吗？这明明是我设计的款式，你抄袭我，还卖的比我便宜，你为了抢生意就这么不择手段吗？千万不要说漏嘴啊！哦，我就是欺负你，就是抢你生意，怎么了？顾总他欺负我。我本来也不喜欢小雪做这些东西，这生意啊，你抢就抢过去吧。但是，我不能看小雪受欺负。你想干什么？这双鞋我买了，今天你就给小雪好好服务。好。我委屈你了，这顾月玲也太凶了吧！这个月提成你多拿点，算精神补偿。那你多买点哈。顾总。好看吗？你喜欢就行。顾总，这些我也好喜欢啊。钱包下来。好的，顾总。顾总这钱赚的也太爽了。白阿姨，请进来。白阿姨，请进来。怎么哪儿都有这个赵姐？顾总，欢迎光临。你们老板呢？邓老板在里面，白老板，哎，他们俩呢？不知道啊，刚刚还在。哎，顾总，你老躲着我妈干嘛？是不是想看见赵姐？怎么说？那赵姐老是纠缠你妈干什么呀？我妈是赵医生的病人，她关心她很正常啊。哎，顾总，你不想让我看见她，是吃醋了？没有，真的。再啰嗦就回家。这女人什么时候学会这么撩人的？这么大的龙虾，这么大的螃蟹，也太夸张了。上次我就随口一提想吃海鲜，没想到你还真记得。你说过吗？可是这玩意儿怎么吃啊？这都第10只了，看来他确实挺喜欢吃海鲜的。你慢点吃，别噎到自己了。润润，吃完有点晕乎乎的。啊？小雪，醉蟹，你不会被醉蟹给醉倒了吧？哼，真有你的。叶玲，好久不见啊！都在这儿遇到了，不请我吃个饭吗？我吃过了，下次吧。叶玲，你还真是变了呢。
大学的时候，大家都说你眼高于顶，即使是校花也入不了眼。怎么现在开始不挑食了？医生说我肠胃不好，需要吃点清淡的。叶玲，你还在跟我赌气吗？怪我当年不够二瘪。怎么了？这是？怎么走了？我还没吃完呢。想吃的话，自己吃吧。走。叶玲，我刚回家。回家。我家在这边。我在这边。就在这边。你以前在这里租过房吗？我现在就住这边，我妈还在家做饭等着我呢。哎呀，这小雪怎么还没回来呢？这可真是罪对不起。要是你喝醉了，今晚可饶不了你。说，水，我要喝水。大雪，起来！陆总，我没是你啊。不是我，你还想是谁啊？水，我的水呢？现在只有水，救不了你的活了。顾总，不要！由不得你了。白雪。顾总，醒这么早啊？你黑眼圈都出来了。被你折腾了一夜，根本没睡。我昨晚干什么了？想不起来了？那我帮你回忆回忆。不是，顾总，你别，顾总，我进。顾总，上周和周氏集团谈让利的事儿没谈好。知道了。顾总，我这次是真的尽力了，你给我3天时间，不，1周，我绝对谈好。行。顾总，你什么时候这么好说话了？再不然呢？扣你工资。顾总，您今天是红光满面，让我猜猜，您是中彩票了呢，还是红鸾心动了呢？你要是闲得慌，就去给我整理数据啊！哎呀，我们这些人呢，就是为您服务的。让我继续猜猜，中彩票这种俗事儿，肯定不在意，那只能是红鸾心动嘞。您和百小姐谈恋爱，应该不只是谈恋爱那么简单吧？叶玲，你怎么来了？和你们公司谈生意啊，正好快要下班了。今天几个老同学非要闹着给我办接风宴，你会陪我去的，对吧？顾总，果然是红鸾心动旧情复燃啊！你话这么多，我相信你3天能谈下来。去了。
这狗男人折腾了我一早上，现在又要做什么样？喂，我给你发个地址，换件最好看的衣服过来。要去哪儿？要干嘛？少废话，让你来你就来。我只借来挥之即去是吧？等我能够赚钱养活自己了，你看我。穿哪件呢？就你了。来来，我们一起欢迎小鹿回国。来，做一场回国一切顺利，干杯！干杯！你少喝点，你胃不好。想当年呐，燕林和小维也是我们学校公认的郎才和女貌。要不是小维出国念书啊，估计他们俩的孩子现在都满地跑了。可是我一直觉得，只有经过了时间考验的爱情，还是最难得的，对吗，燕玲？这谁呀？好美啊！该不会是陈冰女朋友吧？却想着金屋藏娇呀。顾总，我来晚了。顾总，我来晚了。叶莲，这位美女是谁呀？还不介绍认识？这是白雪，燕玲，今天这个场合不适合带外人吧？她不是外人，那就是内人喽。如果说是情人，大庭广众之下，他会伤心吧？她谁也不是。睡太久落枕了，脖子好疼啊。那这么说，你们俩是没有正式确定关系？小雪现在是名花无主啊。这样，小雪，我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呢叫程斌。啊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他不能喝酒，这杯我替他喝。顾砚明，他在你心里这么重要吗？你竟然愿意为他挡酒？我为什么不能喝酒？因为你喝多了会干蠢事。只能喝这个。哎，忘了提醒你，这是橙汁鸡尾酒。这味道好奇怪啊。顾总，你怎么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脑袋呀？人闹。7个脑袋都是臭脸，你还是笑起来比较好看。不好意思啊，回家。顾总，这里不行。不行？什么不行啊？这还不明显着吗？走哎，燕玲，小白去哪儿啊？燕玲，你不许走！今天是你的接风宴，你不该出来的。你和他之间究竟算怎么回事？我和他之间的事情跟你没有关系。你的事儿怎么可能和我无关？放手！你真的要对我这么无情吗？王宇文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清醒？我和你之间根本就没有过情。顾砚明，他在你心里这么重要吗？
지금 모래에 젖는 꽃을 바라보며 함께 있는 이 순간에 내 모든 걸 당신께 주고 싶어 이런 가슴에 그댈 안아요 약하기만 한 내가 아니고 이렇게 그댈 사랑하는데 그저 내 맘이 이러인 거죠 原来一开始为你破例就早已注定，我现在不想只是合约关系了。把你们老板叫出来。找我干什么？我找白雪。王小姐，这次又想见什么呀？你邓如，你疯了！想见顾艳玲的女人多着了，来这儿找茬，你算哪根葱啊？她不过就是艳玲找来代替我的情人，现在既然想将我取而代之，我当然得好好教训教训她。你的替身，你不想拍照照照自己，长得这么丑，给我们小雪当替身的？呸！我懒得跟你说，说吧，出多少价格才会离开顾艳玲？40个亿。我当时是想给他报400万来着的吧？小雪给我报4个亿，我不得涨个10倍和他平分呢？你当杀猪呢？对啊，你们给我记好了，只有我才是未来正牌顾太太，而你们永远只是赝品。大家工作辛苦了，我请大家喝咖啡。大家快谢谢顾太太，谢谢顾太太。谢谢顾太太。我们顾太太那可是端庄大气，和顾总那是绝配。谁跟你说她是顾太太？哦，我和艳玲都不喜欢张扬，以后低调点。哎，王宇薇，你含糊其辞，是想让大家误会我和你的关系吗？艳玲，我只是想给大家送咖啡而已啊。那最好，刚好趁现在人多，我也把话说清楚了。我和王宇薇之间没有任何的暧昧关系，免得其他人误会了。就是。10分钟内，我要在公司见到你。又作什么妖啊？艳玲，你是故意拿白雪来气我吗？艳玲，你是不是还在怪我？怪我当初出国念书不告而别。我当时只是想吵完架，你来哄一哄我。艳玲，不要再和我闹别扭了，好不好？艳玲，我们不要再闹别扭了，好不好？王小姐，到底要一厢情愿到什么时候？有些事情我不想跟你计较，是看在我们两家世交的份上。你真的就这么讨厌我吗？我厌恶的是你算计白雪，以及再三打扰我的生活。王小姐，我给你留了情面，也希望你给自己留一些体面。慢走，不送。顾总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听到了不该听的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守口如瓶。站住！来的正好，重新介绍一下，白雪，我女朋友。而这位王雨薇小姐是我们顾氏合伙人的女儿。顾艳玲，你清醒一点，她就是个情人，玩玩而已，你还真想把她扶正？谁说她只是情人？她一没背景，二没家世，就是个丑小鸭，她根本就配不上。配不配我说了算。顾艳玲，你不必跟我赌气，迟早有一天你会明白，只有我王雨薇才有资格做你的妻子。顾总这是在利用我躲王雨薇对吧？我懂，毕竟这也是我的职责所在嘛。是利用还是真心话？你听不出来吗？我再给你个机会，好好回答。我当然希望顾总是真心的。
王爷，这是奴婢做的。王爷，不好了！我也算换出风情是非两人。山界想变凤凰，我已经不是以前那个白雪了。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，谁信你会动真心呀？不就是想听甜言蜜语吗？我哄你就是。我只是不敢奢望顾总会对我动真心罢了。傻子，我对你一直都是真心的。总裁会议。总裁，会议取消。你们继续。完了完了，这下丢脸都大了。那不挺好？以后我身边这些莺莺燕燕都会自觉散。奶奶妈，我们回来了。小雪，来，奶奶，看最近瘦了没？心怡，你跟我出来一下。你怎么又把她带回来了？这种不三不四的女人，少往家里带，看着就糟心。那我下周不带她回来了，反正我也好久没有陪她逛街了。你这孩子越来越不懂事儿了。听说你还把她带公司去了，说是你女朋友，有这回事吗？有。哎呦，小薇你看不上，玉茹你也看不上，结果挑来挑去，挑了这么一个货色。妈，小雪是我喜欢的女孩，我希望您尊重她一些。你居然因为这小蹄子跟我顶嘴，你这是……哎，妈，小雪前2天啊，听说您最近胸闷心慌，特意赶制了这个安神的香囊。他会这么好心？妈呀，您辜负了她的真心。是有点疼吗，奶奶？有点儿，就刚才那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呀，叫足三里。如果你这儿疼的话，说明您最近呀肠胃不太好。哎呀，最近就是觉得胃不舒服，吃的东西老不消化。那我下次再带点艾条过来，给您训一下艾，调理一下。有我们小雪呀，我这大半年身体好多了。奶奶。哎呦，你的香囊好漂亮！一个香囊也许无法改变你对小雪的看法，但时间久了，你一定能对她改观。这2个孩子啊，孝顺，奶奶呀高兴。秋姐，多日不见，这不，我带小维过来看您来了。秋姐，小王，来，请坐。玉琴、小雪，家里的花该换换了，你们到后院去捡捡新鲜的吧。王总啊，你一向是无事不登三宝殿，今天来有什么事儿，直说了吧。消息爽快啊，我就直说了。今天来呀，主要是想和您商量商量这2个孩子的他们的婚事。有这事儿？啊，奶奶，我是有结婚的打算。咱们都是老生意伙伴了，到时候叶玲的大喜的日子，肯定让你们坐上桌。说秀姨啊，您就别给我装傻了，我说的是燕玲和小维他们2个。有这事儿？你怎么没带他来家伙？哦，奶奶，都怪我一心只在学业上，出国几年冷落了燕林哥。这一次我回来，就是为了弥补我和燕林哥的感情的。奶奶，您知道的。我喜欢的女孩只有小雪，唯一带回家的也只有小雪。那不过就是一个上不了台面的乡巴佬而已。我说燕玲啊，作为长辈，我这当兄弟呢，不得不说说你，这婚姻大事啊，
还得讲究个门当户对。我只在乎两情相悦。那我就得重新考量考量咱们两家的生意合作了。周爷，我听说最近有顾家这资金周转好像有点不顺利，是吧？王总，我怎么感觉你今天好像是来卖女儿？像我们这样的大户人家，这婚姻本来就是一门生意嘛。我们顾家虽然小有家业，但是我们也不会拿孩子的幸福来做交易。婚姻不该是商业的筹码。既然王叔这么不相信顾家，觉得我们顾家的生意需要联姻来维持，那这么多年的合作，取消就取消吧。不怨你，我等着你后悔。爸，我只想嫁给燕林哥。少逼我在这犯贱，丢人现眼，给我滚回去！我告诉你，等到顾燕玲后悔了，我会让她上门跪着求我同意娶你。走！我说，慢走。这小子还真以为我们顾家好欺负。奶奶，您放心，公司的事情我会解决的。奶奶放心，奶奶只是担心你和小雪的事儿，你们之间啊还有不少的障碍，要修成正果，还有段距离啊。奶奶，您不用担心。都怪你，碰到你准没好事儿。都怪你，碰到你准没好事儿，真晦气。是，都怪我，我是妖怪，专克青衣的。有没有毒啊？这是小计，会毒死人的。青衣，你可要小心啊！才不信呢，这肯定是止血的。怎么骗不到你了？这丫头看久了，好像也没那么讨厌。奶奶说的对，我和小雪之间还有阻碍，得先想办法改变母亲对小雪的态度才行。你想不想知道白天王家跟我说了什么？你想不想知道白天王家跟我说了什么？你想说自然会说的，我不问。王家想用商业联姻来逼婚，如果我不娶王一梅的话，他们和顾氏的合作很可能就要取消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王家虽然是顾家重要的商业合作伙伴，但还不至于押上婚姻来当筹码。更何况，我根本不喜欢王雨薇。为什么跟我说这些？小雪，我不想我们之间有任何的误会。可是王小姐好像很喜欢你。与其说是喜欢，不如说是占有欲。我和王雨薇因为家族生意的关系，从小就认识。任何靠近我身边的异性，都会遭到他的报复。明明是喜欢，却偏要伤害。他有没有在你身边胡说八道过？小雪，不论他在你身边说了什么，你都可以和我当面对质。我对你绝对不会有任何的隐瞒。顾燕玲，你对我坦诚的不像一个雇主。今晚可是你主动的。妈，我今天来主要想跟您聊聊小雪的事情。女人喝的，有什么话快说，我还约了王太太呢。妈，我想跟小雪结婚，但是在那之前，您能不能告诉我您对她的成见到底是什么？您把问题告诉我，我们一起解决吗？可是在你心里，妈妈就是破坏你幸福的人呐。我没那个意思。小雪挺好的，你想结婚就结吧。啊？
妹妹，我来晚了。你来啦，就等你了，茶都煮好了。哟，叶林也在呀？哎，讨债鬼来的。你找了个好姑娘，小雪给你妈买的茶饮呀，你看我喝了，现在气色都好多了。我儿媳妇儿孝顺。来喝茶。我去拿杯子。妈，小雪的茶一定要尝尝。小雪，第一次见面我就确定，你是我的命中注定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不要。这个月奖金又不想要了是吧？总裁，我就是想体验一下拒绝你的感受。快点的吧，小志康回来了。啊，好。这怎么有个房本啊？总裁，你房产太多，你都记不得了。怎么是白小姐来？她买房了？她买房了。我怎么不知道？她瞒着你了。为什么呢？她有秘密。我回来啦。你不是8点才回来吗？店里没什么人，我就回来了。你们这是？快过节了。重阳节？啊，是我们家的传统习俗。习俗。好特别。我还有事儿，总裁、白小姐，你们俩先聊。你在这住的是不是不开心啊？挺开心呀。我最近还在想要不要换个房子住呢。你要是有看上的地方，跟我说啊。啊。我是不是来过这？我现在就住这边，我妈还在家做饭等着我呢。赵姐，你究竟瞒着我做了多少事？难道你想离开我吗？妈妈，你看我这儿是不是缺点啥呀？缺一个蝴蝶啊！你们可以去帮我拿一个蝴蝶绣片吗？哎，我刚刚好像看到2张，我去帮你找一找。那我来帮你。我来帮你。哎，等等。赵医生，最近有没有空帮奶奶请个平安麦？于奶奶最近表演的不错啊。还好。主要是带奶奶和夫人谢过赵医生了。过眼云烟的去哪门子飞出？赵医生辛苦了，小雪送送赵医生啊。好。哎，不用，奶奶我来。燕玲，留下。奶奶，我有话跟你说。走吧，赵医生。于奶奶，我们回见啊。好，你慢走。感情的事先放一下。我问你，王家是不是撤资了？是。要不要我出面？奶奶，虽然是有些小麻烦，
但是我会解决的，你放心吧。想跟我们顾家合作的人非常多，优秀的资方又不止他王家一个。你有把握就好，奶奶相信你。我问你，你跟小雪出问题了吗？没有。你要相信小雪，她跟赵医生相处啊，是有分寸的。你跟她要是有什么误会啊，有去问的。可是奶奶，我不知道从何问起。小雪她在外面买了房，又和邓玉茹合伙开了香酒店。哎，这是好事儿啊。可这些都是她背着我做的。奶奶，我总有种感觉，她迟早有一天会离开我。这是你多虑了。你有什么想法，你就去问，你就去了解，这样才好解决问题啊。哟，赵医生，挺浪漫啊，就是没见过这么小的红宝石。哎呦哎呦哎呦，哎呦，质量也一般。这花儿可够小的，真寒碜。酸了吧唧的。顾燕玲，你是不是脑子有病？你和邓玉茹赔钱？怎么可能啊？你和邓玉茹什么时候？白雪，你们家顾夫人给我和玉茹牵线搭桥。玉茹活泼可爱，我很喜欢她，正打算跟她表白呢。该是这样。赔钱！一定赔，一定赔啊！现在就赔！走，我还要跟玉茹表白呢。喂，别用那种眼神看着我啊！难怪啊，年轻人火气旺盛，但要注意节制。那家香绣店是你和小雪一起开的吧？啊，没有啊，是我自己开的。他在丹峰公馆的房子，你去过吧？没有，我不知道。不用瞒我，我都调查清楚了。我来是想问问你，他为什么想离开我？最近和小雪的关系很好，他能把你当朋友，我想你应该比我更了解他。我很困惑，他为什么想离开我？看来从前他说一赚到钱，时间一到就离开，真的没有骗我。时间3年，你们的契约时间。他大概是在你身边没有什么安全感吧，这也是我认识白阿姨以后才想明白的。他家身世单薄，母亲又重病，他觉得在你身边始终活得像一个菟丝草。他没有安全感，那我就给他安全感，帮我。小雪，你最近心情不好吗？没有啊。哎，要不我陪你出去散散心吧？不用了，我就是有点困了，我去睡会就好。香绣店最近生意不好。唉，新顾客很少，老顾客也没有什么新鲜感了。最近白雪天天都在唉声叹气的。知道了，等我安排。好无聊啊，店里连只苍蝇都没有。老板在吗？欢迎光临。哎，小雪，是我，程斌。小薇结婚宴那天我们见过。哦，程先生，这家店原来是你的呀？这风格嘛，还挺独特的。
倒是有没有可能，我们一起共同开发一下？有，太有了。正好我们品牌最近要办一次展，到时候会有国际品牌和顶流明星前来参赛。如果你要是有意向呢，就尽快联系我。好，我们一定来。好，合作愉快啊！好。唉，没想到这次我们的展办得这么成功，居然有这么多人喜欢我们的衣服。不过，就算我们做的再好，也是个小众轻奢品牌。程斌说的对，要想扩大知名度，还是得开分店。那咱们就开分店呀。没钱呢。你算过账了？初步估算，国内开5家分店的话，需要8000万；如果在国外同步的话，至少得2个亿。哎，你别着急，我想办法。白雪想开分店，缺钱。小雪，之前你帮奶奶做的那种香囊还有吗？有啊。那你改天也帮我做2个呗。好啊。您的账户到账1000万元。辛苦费。顾总，你别再给我转钱了。上次程斌的事你已经帮过我了，这次的路我要自己走。这一次，我要为自己而活。到家了，你帮我去后备车拿个东西吧。好啊。Oh, every time I see you, 그대 눈을 볼 때면 자꾸 가슴이 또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顾总，你这是？别叫我顾总，叫我名字。不，顾总。小雪，我们过去的关系太过糊涂，那从今天开始，我们以爱人的身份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亲一个，答应他，答应他，答应他。 你只是王爷的通房丫鬟，伺候好王爷，切记千万不要对他动真心。我只是个契约情人，有什么资格动真心呢？顾总，我想我还没有准备好。好几句的深情，只为你共欢喜。我还没有准备好。再相遇，只不过在梦境。我愿送你随意。呀，怎么了？受伤了没有？没事儿，扎到手而已嘛。唉，半个小时扎了4次，你说说你，有点啥心思都藏不住。妈，我确实有心事儿呢，我可能喜欢上顾燕玲了。你不是说你对她没感情吗？我一开始确实很想离开她，可是……白雪，我女朋友，我喜欢的女孩只有小雪，唯一带回家的也只有小雪。我对你一直都是真心的。后来她对我越来越好，也越来越尊重我。昨天她还很认真的跟我表白了。以小顾的家庭条件啊，没有几个女孩是能够抵制得了的。但是妈妈还是要唠叨一句，我们跟她完全不是一个阶层。可是每当有别人用阶层来打压我的时候，她总是会站在我这边，来维护我的尊严。根本就配不上。配不配我说了算。妈，够了！王芷是我喜欢的女孩，我希望您尊重她一些。也许她的性格就是这样，她对每个女孩子都好呢。顾燕玲，她从始至终对我都挺好的，只是最近越来越明显了。或许她对我是认真的。妈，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办？你既然已经想到这个问题，那你就已经有答案了。小雪啊，
妈妈不能控制你的人生和前途，你自己的路啊，还得自己走。也许你暂时看不清前面的路，那你就先停停，顺应真心。哎，小雪，你看今天的新闻没有？什么新闻？就是王宇和顾燕玲分手通稿啊！亏我前几天还和赵简帮他告白，没想到一扭头又和那个王宇伟有牵扯了。那这他们俩抱在一起。是王宇文小姐看着温温柔柔的，所以是来这么疯，她就想用这种方式逼迫你联姻，造谣抹黑你。现在网上的评论怎么样？一边倒。他怎么造谣我都不要紧，但他不应该把小雪牵扯进来。现在评论区骂的可难听了，不堪入目。顾总，我觉得你回去还是先暂时把白雪小姐的手机没收了吧，免得她看见伤心。那也是治标不治本啊。既然他王家做事不要脸，那以后就别怪我不给脸。白雪小姐，请问你查子顾燕玲和王宇文的感情是不是真的？请问林志忠什么时候开始介绍他们的感情？你知三当三，不知道羞耻吗？小三不知廉耻，这种人根本就不配嫁给顾总。去死吧！没事吧？你们是哪家报社的？有记者证吗？你们再胡编乱造，小心我们公司告你们！你是谁派来的？没有人叫我来，我就是看不惯小三儿。是吗？王家，是王家叫我来的。是王小姐，她给了我20万，说让我给白雪小姐泼硫酸。顾总，求求你放过我吧。燕玲，不是我干的，你会相信我的对吧？在我这里，你没有任何的信誉可言。贱人，到底是谁指使你污蔑我的？他不过是个拿钱办事的可怜人罢了。你要是觉得他污蔑你，我这里还有很多的证据。燕玲已经给了你最后的面子，小薇，你也得给自己一点体面嘛。我只是太爱燕玲了。少拿我当借口，我要的是你证明我和你之间的清白，以及给小雪好好道歉。我和燕玲之间从未有过感情，白小姐，对不起。我很少上网的，不在意这些，你不必这么认真。你不在意，可我在意。我不能看你受那么多委屈，还什么都不做。刚好这次可以趁机解决王雨林那个麻烦了。顾妍玲，我好像有点喜欢你了。那你这算是答应我了吗？契约呢？你拿出来。从今天起，白雪就是顾燕玲光明正大的女朋友。哎，你这样做，王家是不是得罪了？我跟他们理念不合，早就打算拆伙了。那你的生意会不会受影响啊？
王家以为顾家离不开他们，其实是他们离不开我们。就算他们背刺我们也没关系，以顾家现在的实力，早就把他们甩在身后了。顾总，这大白天的，叫我什么？顾，哼，臭。想住在你左边的心脏，想跟你一起去看夕阳，一起许的愿望。小雪，燕林、程斌，你们怎么一起来啦？香水店的分店要开到国外去了，当然大家应该一起庆祝一下。我本来就是燕林请来的救兵嘛。小雪，我也是燕林请来的救兵。好啊你，联合那么多人骗我。哎，这哪能是骗你呢？这分明是我最成功的一次投资。这品牌店的经营啊，这是为顾家开辟了一道新的产业，再加上你的设计啊，这顾家一定会财源滚滚的。小雪，前段时间王家和顾家斗法，顾家呢小亏了一点，但是在咱们的品牌上全部投资成倍的赚了回来。宠老婆的男人啊，才能赚钱，这可是真理。谁是你老婆？那我现在求婚还来得及。那双熟悉的嫁给他，嫁给他，嫁给他！小雪，我有件事情考虑很久了，我真的很爱你。这样，注定相见，余生续写的诗，每一笔都是你的名字。再重来一次，也会记得爱你这件事。如果说几百个世纪书写了满。奶奶，奶奶，请喝茶。夫妻恩爱，白头偕老。谢谢奶奶。妈，喝茶。乖。早生贵子。谢谢妈妈。妈，请喝茶。乖，百年好合。谢谢妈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名正言顺的妻子啦。顾燕玲，你相信前世今生吗？我不信，但是我会与你一生一世，生生世世，白头偕老，永不分离。王爷，王爷，王爷！还好是你，小雪，从今往后，你就是本王的王妃。我可是圣上亲封的诰命夫人，从今往后，你要敢跟别的女子眉来眼去，我就把你的眼珠子扣下来当核桃盘。王妃饶你，为夫不敢。本王只愿与你一生一世，生生世世，白头偕老，永不分离。我的爱是最轻柔的对白，认真匆匆，永远爱你，不会更改。